哇，啊，草原还有广博，这一路太辛苦了，终于到达这个草原了。我来到草原，对最大的感受就是什么都是新鲜的，空气是新鲜的，草是新鲜的，连牛羊屎都是新鲜的。哇，对，因为到处都是牛集结号来到美丽的大草原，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呢就是我们的餐车长翟新月，餐车长，主持人，演员，古灵精怪的狮子女，发布任务的神秘人。既然来到了我们大草原呢，我们在这儿呢有很多很多的牧民，就准备了当地最热情的欢迎礼。哇，草原三杯酒。来到大草原，看看新厨们换装蒙古族服饰的效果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已经换上了美丽的。